我父母从来不知道我是一个音乐人。我从小就喜欢音乐，但是为了让他们开心呢，大学的时候还是遵从了他们的选择，学了机械专业。但是我没有在工厂工作过一天，我用了8年的时间来准备我的第一张专辑。我叫Yun Bai He，一个不知道未来会不会成名的独立音乐人。我想成名嘛，好像也不那么重要，我觉得只要有人喜欢我的音乐就够了，这不是一个身份，而是一种信念。理想与信念的最大的区别就是，理想是对未来的向往，而信念就是我会不惜一切代价去奔向我这个目标。我从小就喜欢和艺术相关的东西，家里的墙也是贴满了我的画，学校音乐课上学到的新歌呢，我也会回家一遍一遍跟我奶奶唱。可是我还是没有得到家里的支持，他们说虽然你有天赋，但是你想成为艺术家这条路太难了。我没有办法想象我要是在工厂里做一辈子机械工会是什么样，更不想因为自己从来没为自己喜欢的东西努力过然后后悔一辈子。所以大学毕业呢，我就带着吉他来到了北京，当时和朋友去鸟巢就拍下了我觉得比较有意义的一张照片。当时我就在想，如果有一天我能在这里面有我自己的演唱会，那该多好啊。2017年，一个偶然的机会呢，我认识了现在师傅孙全武。他是一个非常出色的制琴师，年轻的时候呢也玩过乐队，在音乐公司里呢也做过吉他的总设计师。拿那把琴的时候，你这把太薄了。从他的身上我看到了我当年的影子。我当年来北京的时候也是一个这样的状态，我们都是有一个音乐的梦想，但是呢音乐梦想需要一个生存技能来养着自己，按我的话说就是有技能去养梦想。这时候他就跟我先学的吉他维修，因为吉他维修能让他先工作下来大概有5年，他的水平现在在国内也算是比较顶尖的，然后积累到一定的这个技术储备以后，然后再去学这个手工制琴。现在他手工制琴也不错，手工琴马上就要完工了，也是一个很顶配的一个制作。再见我的梦里。有稳定收入之后吧，我就开始筹备我这张专辑的录制。每个月拿到工资之后呢，我就会约上老师去录音棚，但是往往一个月的工资呢只能录制一首歌里面的一小部分，但这个过程呢确实让我收获非常多。专辑里面除了作词作曲是我自己，编曲呢大部分也是我自己完成的，因为我还是想去还原当时我写这首歌的心境。他给我的印象其实他比较腼腆，而且有点执着的感觉。对我来说这个张唱片我们经历了好几个录音棚来录，然后到后面我们进入制作的部分，我们还推翻了一些之前的东西，还是因为百合他觉得可能还不够好。梦想有一天成为音乐家，我会在画画中寻找灵感，有的时候也会在夜深人静的时候一遍一遍练习我自己的演奏技巧。我每次做完一首 demo 的时候呢，我就会拿给身边人听，如果他们喜欢呢觉得好听，哎，我就觉得我做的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他的音乐风格是最能引起我共鸣的。也有一些朋友觉得，哎，你这个东西做的有点老，感觉不太符合现在的音乐潮流。他写的很多歌啊基本上都是他大学时期创作的，
那个时候可能灵感比较丰富，可能是他这种受的伤害，或者说伤害别人的次数比较多啊，所以说我感觉他这个风格的话比较 old school， 就相对于现在的风格来说。但是我觉得就是只要他能代表一部分真实，一个时代，一批像我们这样的人，我觉得就是成功的，就是对的，就一定会成功。我不想为了商业市场去刻意迎合，也不需要去有所有人都喜欢我的歌，就只需要有一部分，哪怕有一个人喜欢我，我觉得就够了。就像我给他煮了杯咖啡，倒了杯酒，大家坐下来听我用唱歌的方式讲了一个关于我的故事，如果这个故事能和他产生一些共鸣，那也许过了今天，那就不只是我的故事，也可以成为别人的故事。突然有一天，我收到了一条来自我妈妈的消息，她说：“儿子，我今天翻了一下你的朋友圈，发现你从2013年就开始做音乐了。”当时我正在修吉他，眼泪差一点就掉下来了。我发现我妈终于开始了解我了。也许就像我父母说的，这条路很难，但是最难的就是当你得不到任何支持的时候，你依然可以怀抱信念，看得到远方。而最美的是在追寻远方的过程中没有忘记沿途的收获，他们都是最美的风景。Yes, sir.